看到国军涉及又出包，根据我们掌握的最新情资，是国防部的军备局在昨天下午在宜兰大福沙滩对海实施涉及演练，但是在这个时候呢，一艘载有5名船员跟29名赏金游客的这个船只哦，闯入了演习区域，军方的炮弹不长眼，直接击中了船头，所幸没有人受伤。但是我们就要来看到的，到底是谁的错呢？好，目前呢有几个疑点出来了，包括赏金船怎么会传到管制区域呢？而且雷达都没有扫描到，到底有没有确实呢？不明物体的炮弹碎片到底从哪里来？到底是不是因为气候的关系导致打歪呢？好，现在呢，国防部就表示说呢，的确有这件事情，目前还在调查当中。因为根据了解哦，是在进行这个火炮射击的时候，虽然有事前先发布了一个射击通报，但是没有申请海巡署的舰艇要在警戒范围外借护，导致呢有民众的船只误闯了涉及区。演习的过程中呢，载有34人的赏金船是超级星3号闯入了演习的区域，但是现在还在持续的实施像这样的炮火进行，才会发生这么大的纰漏。到底是谁的问题呢？我们就要来看到的是，发生这样的事情，虽然没有人员伤亡，可是34名船员跟乘客全部都吓坏了，所幸只有船头遭受毁损，船上的人没有受伤。游客陆续登船准备出海赏金，不过这艘赏金船前一天20号下午才面临生死一瞬间，被军方炮弹击中。隔天一早，业者依然正常带客出海，大批游客似乎也没在怕。被打两次，我就买了它。宜兰这艘赏金船20号下午载客出海途中，天空突然掉下黑色不明物体，正中赏金船。当时船上包含船员、游客共34人，全都惊魂未定。但万幸的是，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目前有伤到的是栏杆的部分跟旁边的玻璃，对，这个是目前是没有影响到我今天的作业。炮弹离谱打中船首铁扶手，可以看到铁扶手整个被打凹，就连栏杆与船体结合的地方也因为撞击力道而被拉出一条缝隙。而炮弹随后掉落重砸船长室，玻璃瞬间裂开。事后调查发现，竟是国军在宜兰大福沙滩进行对海实弹射击，波及到赏金船。单位对管制区实施雷达扫描以后，确认没有船只，就设计了12公里迫击炮的假弹，也就是没有炸药的这个弹头。但赏金船业者认为军方难掩疏失。我也正常帮你来对账了解了解。啊，就警方他有承认说是他们的疏失，伊无通知海巡署，真正他们拢出力心，你若搁今日搁若像昨那，你也唔厉害。业者表示，当时在头城竹湾外面海域没有闯入军方事先公告的试射范围，而这也并非国军第一次误射出大包。早在2016年7月，熊三飞弹误射事件，因为人员疏失不慎误射熊三超音速反舰飞弹，从左营军港发射后约2分钟飞抵澎湖东极岛附近，贯穿渔船，造成1死3伤的悲剧。虽然是没有汲取过去教训，国军如今又出包，让人质疑螺丝是否松了。记者林晨、郭宜萱、宜兰采访报道。